下游，发现这里面还有很多鱼已经漏掉了，这些鱼它们没有抓满。我们看，在这边发现了一个螃蟹，这是山里面的紫色山螃蟹，非常的漂亮。看，这种螃蟹的话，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点，千万不要被夹手，这种夹手的话超级痛的。我们先把这个螃蟹先把它收了。你们看，在这边又发现了一条鱼，这条鱼不小的，还在这里斗水。这里是一条鲤鱼吧，尾巴小心点，这个家伙还挺狡猾的。来，我们直接用火枪把它给炸起来。哇，尾巴红红的，这是一条红颜色的一条红尾鲤鱼，这条鲤鱼还是挺漂亮的。我们先把它远处的放在这个桶里面。你们看，在这前面又发现了一条鲤鱼，我去，又是条红颜色的一条鲤鱼，这条鲤鱼非常的漂亮。不过只有小的，没有大的。难道大的都被他们抓完了吗？你们看，这边又有一条鲤鱼，我去，一来就抓到了3条鲤鱼。这种鲤鱼的话，拿来炸来吃，应该特别的好吃吧？你看，哇，又是条红颜色的大尾巴鲤鱼，漂亮，把这条鲤鱼也给它收了。来，一闪火又来了一条，哇，一下子就抓到了4条大鲤鱼。哇，这条鲤鱼还挺可以的，没想到这个水沟放水喝了这么多鱼下来，我们一下子就抓到了4条大鲤鱼。